大家好，我是于静，欢迎来到娱乐生香。我现在来到的这片小树林是一家宠物的寄养中心，他们跟这个宠物医院是一体的。那我今天为什么要到这儿来呢？因为现在已经是5月份了，再过1个月就要到了暑假了。今年的暑假我们会全家的出游去欧洲，所以在出游之前呢，我必须要提前的来我们家周边的这些宠物寄养中心进行一个考察，来找到一家最适合我们家的猫咪和狗狗的假期的寄养中心。这家动物中心的名字是 Bandit Pig Animal Care Center。动物中心由2部分组成，一部分是动物医院，另一部分是寄养中心。中心的老板，也就是 owner， 是一个资深的动物医生 Judith Sampson。他接受过专业的教育，曾经在卡尔加里动物园和檀香山动物园都工作过，也做过动物医院的急诊科的医生，自己也出过书，最有名的就是那本 Dog with No Names。再后来，他就自己开了诊所和宠物的寄养中心。Welcome to Bandit Pig Vet Hospital. Hi, I'm Judith Sampson, veterinarian and the owner. Welcome to our mini series of videos on different topics, from gentle handling of dogs and cats to their health issues, to empower you as a pet parent or owners. We all wish for a happy, healthy, long life for our pets. 我在前台已经跟主管宠物寄养的 Karen 咨询了很多的问题。其实在特别久以前，我养那只黑背狼狗的时候，我们就经常来这里带狗狗打疫苗啊、看病和寄养。后来在我们家的门口开了一家更大的诊所和寄养中心，因为离我近啊，那我就很少再过来了。直到3月份我们出远门去古巴，那我们家门口的那家寄养中心满员了，没有地儿了，那我们就把 Miro 送到这里来。Miro 的体验是很不错的，所以这一次我们又舍近求远的，还是想把 Miro 送到这里来，怕6月份都被订满了，所以我早早的就过来提前预定。我溜达的这个地方是宠物寄养中心的后院，这里的工作人员每天会带着狗狗2次在树林里边溜达。你看这里还有毛驴儿，这种毛驴我都没见过，怎么这么矮呢？诊所的位置是在卡尔加里的 Black Creek， 这里的环境跟我们家的环境有点相似，它是在树林里。我记得我们2月份去墨西哥出游的时候，就把狗狗送到离我们家门口特别近的那个大型的寄养中心。等度假回来把狗狗接回家的时候，整整1周啊，我们家的狗几乎都在睡觉，胃口也不好，因为它平常特别的好吃。我们就琢磨说这怎么回事呢？我们觉得它应该就是在寄养中心的日子是特别焦虑的，总是盼着我们能够马上就接它回家。尽管我们多付了钱，每天它有多1次的机会出去散步，但它肯定特焦虑，以至于整夜都不睡觉，就等着我们接它。一直到我们把它真正接回家，它才彻底的放松，然后睡了1周才缓过来。到了3月份的时候，我们要出门去古巴的时候呢，那我们就决定把 Miro 寄养在这里，因为我们之前养黑背的时候，我们觉得这个环境挺好的。然后 Miro 在这里度过2周以后，我们从古巴回来把它接到家的时候，我们觉得它一切都非常的正常，而且那里的寄养的工作人员跟我们汇报他的情况也挺详细的，所以我们觉得那这次暑假我们出门的时间会更长，我们就认为还是这里更适合它。Karen 特别热心的带着我，照着他平常遛狗带狗出去散步的路线走了1圈。So I can take you into our boarding area. And like if you you tell me what you're thinking. So do you want pictures of the boarding area? About and then you can see. Yeah. And go into the outdoor. 这个寄养中心规模很小，一共有20个位置可以接纳狗狗的寄养，猫大概可以寄养6只。晚上它们都是待在自己固定的房间，看起来我觉得还是挺干净的，我也没有闻到什么强烈的异味，很干净。白天狗狗们可以待在户外，每个狗狗每天有2次的时间外出，在树林子里边玩耍散步，相处好的狗狗可以一起出去。Carrie 给我做个示范，他会带着这只狗狗出去，照着平常的遛狗的路线给我展示一下。这只狗狗一看 Carrie 拿牵上了，它立刻就明白会发生什么。你看，把它给激动的。Yeah, that's fine. Okay.
Oh, he. So he's a lucky guy today. Have a walk. 在加拿大的宠物寄养有2类，一种叫 Pet Sitter， 好像是用一个 App 或者是去网站上去寻找你附近愿意接单帮你照顾宠物的人，但是这样会有一定的风险呢，除非是有长期合作经验值得信任，否则去专业的寄养中心就是最合适的。我们寄养狗狗跌进去过2个坑，第一个坑是我们很久以前养的那只黑背狼狗，因为信任就把狗狗交给他的训狗师寄养，他不让我们看狗狗住的地方，我们只是简单的相信他，结果把狗狗接回家立刻就生病了。第2次就是现在的狗狗刚从欧洲搬回来的时候，因为我们这只边牧有很多不好的毛病，比如说见到别的狗狗不太友好，就相信了我们朋友口中特别完美的训狗师，寄养了1个半月，花了很多钱，那结果就是狗狗没有任何的进步，留给我们的却是一个通电的脖套圈，如果狗狗不听话就用电电它。我们真的是没想到会是这样的结果，觉得特别对不起狗狗，就再也不相信没有任何资质的个人了。那我们家门口的寄养中心很大很专业，也和宠物医院配套，但我们觉得它的规模太大，他们的那些员工根本就顾不过来，2次拿错猫粮和狗粮，还丢失脖套，精力有限，所以才导致我们家的狗狗孤独而引发的焦虑。专业机构收费的标准一般都是在30到50加币一天，门口的那家大型的寄养中心收费是45一天。今天我们来的这一家每天的收费是37加币，因为时间长，而且我们还有2只猫咪要寄养，就给我来了一个15%的折扣。那当然，如果你有额外的需要，比如说要给狗狗增加1次外出的玩耍，都是可以的，只需要增加一点点的费用。最重要的是，这里的医生和员工都很专业热情，你能感觉得到他们对动物的亲近。比如说我3月份送狗狗来寄养过1次，那时隔2个月后的今天，当我们聊起来我们家的 Miro， 那管寄养的 Carrie 对这个 Miro 非常的熟悉，跟我聊起来，他喜欢玩丢球呀，没事就叼个树枝啊，但是又特别喜欢叫唤呀，对个别的狗狗不友好啊等等，他说的这些特征就是我们家狗狗 Miro。所以我就觉得他对这里的每个狗狗的性格特征都非常的了解，从而就知道如何更好的照顾它们。 So that's typically what a walk will look like throughout the day. Sometimes a bit longer. But So they got twice per day? depends on their personalities. Yeah. We typically go individually unless they're siblings, Okay. Oh, yeah. you know. So, but if they get along really well with other dogs, then we can match them up as well. 楼下的这间大屋子是猫咪寄养的地方，晚上猫咪待在笼子里，白天就出来在大屋子里窗台上到处溜达都是可以的。我今天来并没有发现有猫咪寄养在这里，因为现在还是5月份，大家都还没有到假期，但是能看见储物柜的隔板上放了很多很多的猫咪的玩具，来供猫咪们在这里玩耍。 This is my office. Oh, really? Yeah. Why these little ones separate from the other? Because he's not feeling well, Oh, okay. and we don't want to cause him stress. Oh, okay. So it's calmer down here, and Uh-huh. then I can be with him. He can come and be with me, and we just don't want him to get upset. He was getting stressed Yeah. just from by other being dogs. around the big dogs. So it's quieter, calmer, cooler. So that's why. 尽管这个寄养中心的规模非常的小，但是环境特别好，在小树林里，即使没有像温哥华呀或者是多伦多那样的5星级的宠物酒店，24小时视频监控，但是这里的员工很尽职，再加上有一个超级爱动物的专业的医生，因此我们把宠物寄养在这里就不会担心它们会有什么问题，即使有一些健康的问题，也会在第一时间就得到医生的治疗。好啦，今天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感谢你的收看，下期视频我们再见。